即系我哋唔系要揾啲人哋唔知嘅嘢。圣经讲咗话咗，最紧要就系我哋行出嚟就得噶啦，咁样。嗱，当然我唔否定有人去守啊，不过问题佢守嘅心态啊，佢觉得我守完咧，我就超人一等咧，我就觉得即系呢个圣经冇根据。而家佢紧守嘅时候系有呢个危险性喺度存在嘅。咁另外，哥罗西书二章十六十七节。所以不拘在飲食上或節期月朔安息日都不可讓人論斷你們，這些原是後世的影兒，乃形體卻是基督。這些是個影來的，因為一個預表嘛，形體是基督。現在有些群體特別又高舉安息日啦，高舉節期啦，就安息日呢就好像安息日呢就即是好像呢就會高級一點這樣，即是那種的心態，即是那個聖經是沒有說，而且聖經是警告的這兩個經文，所以大家可以記住這個哥羅西書二章十六十七節，還有剛才就是這個加拉太書四章十和十一節。 OK， 不明白為什麼說預表就是影兒，為什麼整個聖經用這個影呢？即是好像舊約的血，聖經有講到那些動物的血是不能夠赦罪的，在希伯來書有講到，它只是一個預表，預表即是好像一個圖畫，將來那時候的意思就是它即是好像代替我們受罰，但是其實牛羊是不能夠代替我們受罰的，這個是一個圖畫預表耶穌為我們受罰以致我們 得救。譬如逾節的羊羔，那隻羊本身是不能夠赦罪的，不過呢這個呢就是其實耶穌釘十字架令到那個逾節那天有效，耶穌釘十字架令到當日佢查嗰啲血喺門上有效，係耶穌嘅流血咯。影點樣講個影？成日聖經講就係預表咯，即係話呢個好似個 foreshadow， 即係好似咁啦。有個人嚟緊啦，個影，譬如假設啦，佢個太陽喺後面，個影嚟咗先啦。哦。即係個影有個影俾你睇到個樣係點樣樣嘅，然後跟住嗰樣嘢嚟。我成日印象以為個影喺後，個人後邊，所以我就唔明啦。後事的影兒，後來的事的影，這樣即是 一個圖畫讓我們大家明白這件事是怎樣的。聖經是很清楚講到，也都耶穌是屬了人在前約之時所犯的罪。其實呢，對於新約舊約如果是有即是搞不清的時候呢，就會即是有些奇形怪狀的，即是沒有跟從聖經的教導，即是這個即是有時有些人。另外一個經文就是希伯來書九章十五節，希伯來書九章十五節，為此 他就是講基督作了新約的中保，既然受死屬了人在前約之時所犯的過罪過，便叫蒙召的人得著所應許永遠的產業。這裡講到就是耶穌受死屬了人在前約之前的約所犯的罪過，即是說舊約所有人犯的罪的赦罪都是由耶穌而來。這個動物就是預表耶穌的。我們知道的時候，希伯來書其實就特別是高舉基督的，就是以舊約先知啦、舊約的祭司啦、舊約本身啦、啲祭物啦，全部都不及基督的。基督就是那個是至高的，同埋摩西啦，即係摩西都係不及基督嘅。摩西只係喺神嘅家中管理呢個家，但係呢個家係屬於基督嘅，佢係呢個家嘅主啊。咁所以我哋知道有基督就係最緊要，所以最緊要同基督嘅關係，基督嘅關係先係一切嘅，即係所有生命嘅改變嘅來源。咁我哋知道嘅時候就唔會搞錯，同埋咧有基督就唔使怕魔鬼啊。這個另一個教導就係。即又是流傳在坊間，就好像很害怕什麼都攻擊，又是將基督的能力降低了。